开垦农地、搬运货物，更是少不了牛的毅力。球员会搜集了不少跟牛使用的配件，透过这些物品，可以看出过去的时代人牛之间的情感和相处上的趣味。这个东西叫做牛罐管哈。有时候牛它因为太劳累啊，或者生病胃口不好的时候，主人往往就会把一些比较营养的补品啊，比如包括米酒啦啊，把它灌进去。我们知道牛它都喜欢看到草就想吃，那主人怕它乱吃，耕作的时候往往就把它带上牛嘴笼，让它不要到处吃草，可以专心工作。所以引申到，如果说看到自己的小朋友喜欢一直吃零嘴，就骂他啊，你这个囡仔无挂牛喙人。好，那以前主要的代步工具当然就是牛车。发生牛车祸，要那个车牌找到车祸的主人，那甚至以前要牛车税。好，就像我们现在的牌照税一样，那因为随着时代的演变到大概民国56年、57年的时候，渐渐的就没有再挂上这个牛车牌了哈。高一兴和他的水牛拉拉落脚在彰化溪州的一处三合院，希望一步一步实现他梦想中的友善农业，不想让耕牛文化成为尘封在博物馆中的过去式。这个就是犁，它的功用就是翻土，这个是整地的第一道工序会用。然后第二道工序就是这个割耙，它就是犁翻完土以后，那个土块一块一块的，然后用割耙把它割小块。这些农具就是当初要学习牛耕的时候，去跟一些老农夫学。那有他们退休了，我就跟他收过来。很多传统农具都已经没有在生产，所以就把它收起来做保存。那想说以后也可以做教育，然后给小朋友看这样。有一群人正在努力让台湾牛的记忆可以继续在年轻世代中延续。小朋友还要喂吗？